但这个吃香蕉不晓得会死嘞。不要这样，我要这它会样。出虫哎，结果它。妈妈，我要这样。等一下，妈妈先照一哦，你点。看又想吃了，你看。你给它喂，快点。来，你给它喂。不是。等一下，它头猜起来的时候啊，嘴巴张开，要嘴巴张开它，嘴巴张开它才会吃。你不要去刺它，否则它会死掉。来，不要吃到它嘿，好太阳，嘴巴张开就给它吃嘿，嘴巴张开就给它吃，就是这样啊。嘴巴没有张开就不要给它吃，吃太多会不要吃太多，